Hello, good morning, 大家早上好，欢迎来到 Jenna 老师看美股的专栏，我是 Jenna 老师。今天是周三，那么美股呢，今天的一个走势是三大指数齐齐上扬，走势喜人啊。那么从基本面上面，今天有什么样值得关注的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焦点新闻。首先是昨天吃剩下的瓜，特朗普督促这个救援航空业与小型企业。具体情况呢，是美国总统特朗普周二宣布叫停与民主党就新一轮这个经济纾困方案的谈判。不过他随即在社交媒体上表示，愿意签署包括支持航空业这个薪资保护计划在内的一些独立刺激措施。那么特朗普在推特上写道，这个众议院和参议院应立即批准250亿美元用于航空业薪资支持，以及1350亿美元用于小型企业的这个薪资保护计划。这两项开支都将用这个冠状病毒援助救济经济保障法案中未使用的这个资金全额支付，有这个钱我就能签字。那么他呢还补充到，他准备立即签署一份独立法案，向纳税人发放另一轮1200美元的刺激支票。第二呢是这个鲍威尔的一个声明，他说美国经济需要更多的财政支持措施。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周二表示呢，这个美国经济需要更加刺激的财政和货币刺激措施以实现这个经济复苏。他说经济复苏还有很长的路要走。那么他说呢，是这个缺乏支持可能会导致经济复苏乏力，给家庭和企业造成不必要的困难，并且迄今为止反弹比预期更快的这个经济复苏受到抑制。所以呢，鲍威尔补充说明，就是说相比之下，目前提供过度财政支持的风险似乎小于支持不足的这个风险。第三个呢，就是福奇说明今年的这个美国冬天冠状病毒死亡病例或将达到40万。美国国家过敏症和传染病研究所所长福奇呢表示，这个目前白宫出现的疫情本是可以避免的。他再次警告说，如果美国不能遵从这个公共卫生守则的这个指导原则，那么到今年冬天，美国冠状病毒死亡人数或将到达30或者40万。美国福奇当天呢再次呼吁所有的美国人尊重科学，并且认真遵守基本的防疫措施。好，这个呢是关于今天的一个基本面的一个情况。那么我们重点呢还是关注一下这个技术面的一个整体状况。首先呢，我们来看到的是这个呢依然是这个趋势阶梯的一个图。那么这个图呢代表是 SPY 的 daily chart。我们看到 SPY 的 daily chart 呢，首先呢趋势阶梯，股价在白色线的上方，说明中期是上升趋势；白色线开始朝下呢，说明中期是下降趋势。那么红色柱子呢代表短期上升，绿色柱子则代表短期下降。所以目前来说，从技术面的角度来说，是红色柱子和白色线短期中期都是继续持股的一个状态，暂时是属于依然是，就是到目前来说不代表今天盘就是尾盘会怎么样，但是走到现在来说，目前的一个整体呢都是还是继续持股的一个信号。就像昨天我们盘中去做这个大盘解析的时候也是一样的，它始终都是红色柱子白，并且呢股价在白色线的上方，那么我们就是一个持股的一个信号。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个盘中60分钟图有什么样情况，尾盘会不会有危险呢？我们看一下60分钟图。从60分钟图的一个整体走势来看，目前来说呢，白色线仍然是朝上的，所以中期上升。然后呢，绿色柱子变成红色，短期呢也是上升趋势，所以整体趋势来说，暂时还是可以继续持股的。然后目前来说的话，这个整体资金呢，如零轴的上方说明资金整体是流入为主，零轴下方说明资金整体以流出为主。然后红色柱子代表是做空力度，
绿色呢代表是做多力度，所以目前呢虽然股价在横盘，然后但是呢做多力度其实是有些增强的，是在增长的一个迹象，所以呢这一波下来股价这个横盘只要不跌破这个绿色这个红色柱子，那么今天的话尾盘就会相对来说会比至少会比昨天这样突然一下掉下来的这个情况还是会安全很多的。因为昨天我们看股价虽然在还在上涨，但是我们看资金的话它的一个高点其实它的一个做空力度是在增强的，所以突然一下掉下来当然也是因为这个基本面的一个刺激啊，突然一下掉下来，但资金这一块也是的确有提前有给出来一些信号的。但是今天的话整个资金呢目前来说都还是以做多资金为主，而且做多资金在增强的一个状态，所以暂时呢没有给出来说尾盘一定会大跌的一个状态的这个提前的一个信号。那么但是呢也不妨碍说尾盘再有一个基本面的这种刺激，然后再次导致股价的一个大幅下跌，这个也是有这个概率的啊，所以我们不能说到100%，但只能说根据目前的一个走势去做我们认为的大概率的一个事件啊。好，所以从目前来看的话，股价如果说下来回调，这个红色柱子的位置就是股价的接下来的第一目标支撑位，这个支撑位的位置是多少呢？338.64左右，所以这是目前的第一目标支撑位，而这个支撑位也是前期高点的位置，也是前期这个缺口的一个刚刚要这个缺口的一个补足位啊，所以呢相对来说这个位置对于股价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支撑。好，如果这个支撑位跌破了，下一个目标位就得跌到这个白色线的位置，也是到前期这个高点的区域了，这个位置呢是335.98的位置，好吧，所以呢这个是我们看到的第一个支撑位，如果往上继续运行呢，下一个目标的这个压力位呢就是首先第一个就得看到前期高点的位置了，那么前期高点呢就是这个位置是341.39哦，距离现在呢还有差不多两个点左右的一个幅度啊，所以呢这个是目前的这个 SPY 的一个整体情况，所以综合下来不管日线图还是60分钟图都还是暂时是继续持股的一个信号，因为始终都是这个短期趋势也好中期趋势也好暂时都没有发生这个颜色的一个变化。昨天呢虽然股价跌了，但是我们会发现也没有变成也是这个是没有变颜色的，这个柱子呢是没有变成绿色的。那我们看其实之前如果是跌破它要变颜色的话，它的柱子是会虽然你今天收的是一根阴线是红色的柱子，但它柱子中间会直接给你出现这个绿色的，所以呢就告诉你是短期上升趋势变成短期下降，但是昨天是没有的，所以始终呢到目前来说都是一个持股的一个信号。好，所以呢就是说从目前来看是短期中期都持股，但是呢如果没有股票现在可以买吗？还是那句话，因为最近的十月份的这个市场的这个动荡性增加了，因为选举带来的一些不确定性的因素增加了，所以呢这种情况下的话如果有合适的个股，目前来说既然指数说系统性风险暂时没有说到达很大的一个情况的话，那么如果想要有一些合适的个股，那么自然是可以进行参与的。但是呢还是给大家去强调一下，这个时候就不要选择去追高一些个股了，尤其是一些个股现在已经涨得挺高了，然后目前来说有一定的这个风险的存在的情况下的话，那我们要去追高还是要慎重一点哈。除此之外的话就是说因为最近市场的这个动荡性增大了，所以呢就是我们在参与的时候呢尽量仓位小一点，不要过重，然后呢这个短线的去操作一下可能会比较好一点啊，这个时候呢可以重视，而且呢接下来很快呢第三季度的这个财报也就是又会有一些新的财报来，所以呢我们就是说还是要这个时候呢就注重一下你个股选取的一些质量问题啊。好，所以呢这个是基本上的我们可以看到的一个技术面的情况，所以最后呢我们看一下基本面的一个焦点个股的状况。焦点个股呢首先是航空受补贴的这个消息刺激，开盘后基本上全线上涨，然后第二个呢是美国公布反垄断调查，认定苹果谷歌等四大公司滥用这个市场主导地位，四大公司均予了回击并拒绝接受该委员会的建议。第三呢是这个下周这个
2020年的这个第三季度财报即将开启，那么我们市场呢将聚焦企业基本面，中个股轻大盘还是一个主要的一个策略，好吧？所以呢，这个就是今天目前给大家讲到的一个大盘解析的所有内容了。所以想每天都准时收到君娜老师的大盘解析，还想免费让君娜老师帮忙整股，那么扫描微信下方的二维码，添加君娜老师的微信，就可以进行免费整股了。我是君娜老师啊，我在微信上面等你哦。